从正午到下午三点钟，遍地都黑暗了。约在下午三点钟，耶稣大声高呼说：“以利，以利，拉玛撒巴哥大尼。”就是说：“我的神，我的神，为什么离弃我？”站在那里的人，有的听见就说：“这个人呼叫以利亚呢。”其中有一个人立刻跑去，拿海绵蘸满了醋，绑在芦苇杆上送给他喝。其余的人说：“且等着，看以利亚来不来救他。”耶稣又大喊一声，气就断了。忽然点的幔子从上到下裂为两半，地震动，磐石崩裂，坟墓也开了，有许多已睡了的圣徒的身体也复活了。耶稣复活以后，他们从坟墓里出来，进了圣城，向许多人显现。百夫长和跟他一同看守耶稣的人看见地震和所经历的事，非常害怕，说：“他真是神的儿子。”有好些妇女在那里远远地观看，他们是从加利利跟随耶稣来服侍他的，其中有抹大拉的玛利亚，又有雅各和约瑟的母亲玛利亚，并有西庇太两个儿子的母亲。到了晚上，有一个财主名叫约瑟，是亚利马太来的，他也是耶稣的门徒。这人去见比拉多，请求要耶稣的身体，比拉多就吩咐给他。约瑟取了身体，用干净的细麻布裹好，然后把他安放在自己的新墓穴里，就是他凿在岩石里的。他又把大石头滚到墓门口，然后离开。有抹大拉的玛利亚和另一个玛利亚在那里对着坟墓坐着，